说你一抬头满下巴络腮胡子，你到底是妹子还是汉子？敢抬手吗？不怕腋毛扎死小伙伴吗？哎，现在的女汉子，现在妹子为何如此的彪？夏天穿个短袖，露出肌肉线条，横跨一只劲霸暴力的小黑包，张口闭口就是去年买了个表，你妹我去，全是他们的口头禅，骂完之后还朝你口上几口痰。你要是活腻了，敢和他们当面理论，小心当场让他锤成撒尿牛丸。原本我以为是好男不和女斗，现在我相信是有点阴盛阳衰。作为一个女汉子，早已不再自拍，上铺的真汉子却在胡聊连拍。为何现实总要这样将我伤害？我不就是对软妹子有点依赖，可是落单的日子总是寂寞难耐。兄弟们让我要把眼光看开，可是你们介绍的妹子像块发糕，抽烟喝酒根本不用我教。Dota CF 一整就是一个通宵，睡觉鼾声如雷，放屁直冲云霄。我最爱的高跟早已不见踪影，总是踏着人字拖在街上横行。平头小眼鹰钩鼻，后唇平胸大肚腩，吵起架来哎呦我去，直接抡板砖啊。女侠饶我性命，我只是想和你分分什么？分一下我的生活费。我的人生为何如此写意？找了个妹子着实力大无比，一个全家桶看一本美剧，全身的脂肪早已不堪堆砌，我只能喊她是美丽的杨贵妃。贵妃心中大骂你为何这么肥，直到那天在街上遇到了劫匪，我才发现我家妹子难能可贵。才知道你一拳来我一脚，你一巴掌我一扫，你一板砖我一条，你一手勒我逃跑，还看我家妹子一马当先赛马超，排山倒海佛山无影打着他们跑。就你想劫匪那纯属白给，打你就像他帮我把蟑螂锤。其实找个女汉子也挺好，猛妹子会的可多了。我脚崴了把我背，我腰酸了帮我捶，我残血了给我补，我被骂了一起黑。电脑电话收音机，冰箱彩电打火机，蓝翔学的挖掘机，青鸟学的计算机，力把山西膝盖是大米扛包不碍事，物理化学小意思，晚上抱我看电视。什么是幸福？各位，幸福就是你找了一个爱你疼你的女汉子。什么是不幸？不幸就是你找了一个凹凸有致的妹子，一看哎呀，是个真汉子。